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mber。今天外国人将规划要说一则关于柬埔寨废弃医院的记录，让我们回到当时的场景。在柬埔寨的热带雨林深处，有一座被遗弃的医院。这座医院建于上世纪50年代，曾经是当地最先进的医疗机构。可惜，在内战期间，它成为了一个充满痛苦和死亡的地方。战争结束后，医院被废弃，成为了无人问津的境地。多年来，当地居民纷纷传言说这里闹鬼，午夜时分经常能听到凄厉的哭喊声和医疗器械的响声。艾米丽是一名法国的纪录片导演，专门拍摄世界各地的恐怖传说。当他听说这座废弃医院的故事后，决定亲自前往一探究竟。他带着摄影师马克和印象师乔安娜来到柬埔寨，希望能捕捉到一些超自然现象，为他的新片增添素材。当他们到达医院时，已是黄昏。医院大楼矗立在荒芜的土地上，周围被茂密的植被包围住。残破的建筑和生锈的铁门让人感到一股难以言语的阴森。艾米丽三人推开大门，走进黑暗的走廊。走廊两侧是空无一人的病房，墙壁上敷满了青苔和霉菌，地上散落着破旧的医疗器械和纸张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浓重的霉味和腐臭味，让人不寒而栗。艾米丽拿出手电筒，照亮前方的路。摄影机的红光在黑暗中显得格外醒目。这地方真是让人毛骨悚然，马克的声说道。他的声音在空荡的走廊中回荡住。正是这种感觉才对，我们需要捕捉到这种氛围。艾米丽回答，她的语气中带着兴奋和期待。他们来到一间手术室，房间里的手术床上覆住厚厚的灰尘，天花板上的灯已经损坏。艾米丽指挥马克和乔安娜开始拍摄，自己则仔细观察周围的环境。就在这时，艾米丽听到了一阵低语声，像是有人在耳边轻声细语。她回头望去，却什么也没看到。她以为是错觉，继续拍摄。然而，低语声再次出现，这次更加清晰，仿佛有无数个声音在重叠着。你们听到什么声音吗？艾米丽问道，脸上露出一丝不安。马克和乔安娜停下来，四处张望。什么声音？我什么也没听到，马克说道。可能是风声吧，乔安娜安慰道，但她的脸色也有些苍白。艾米丽决定不再多想，继续进行拍摄。然而，就在她拍摄一张老旧的医疗记录时，手电筒突然闪烁起来，随后熄灭了。整个房间陷入一片黑暗，他们只能靠摄影机的也什么事继续拍摄。该死，这手电筒怎么坏了？艾米丽咒骂道。她试图修复手电筒，但无济于事。马克打开了他的手电筒，光线微弱，但勉强能看清前方的路。他们决定继续探索医院。走廊两侧的病房依旧空荡荡的，每一个房间都仿佛藏着无数的秘密。突然，他们听到从走廊尽头传来了一阵金属碰撞声，像是有什么东西掉在地上。艾米丽示意大家小心前行，他们一步步走向声音的来源。走廊尽头是一间设备室，门板开着，里面黑漆漆的。艾米丽推开门，发现地上散落着一些生锈的手术器械，似乎刚刚被人碰到。她用手电筒扫视房间，忽然看到角落里有一个模糊的身影。
那是一个穿着白色医生袍的男人，背对着他们，正在整理夹子上的瓶瓶罐罐。艾米丽心跳加速，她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你是谁？为什么在这里？”男人没有回答，只是继续他的动作。艾米莉亚低声音，示意马克和乔安娜开始拍摄。她靠近了一些，再次问道：“请问，你是这里的医生吗？”男人突然停下来，慢慢转过身来。他的脸苍白无血色，眼神空洞，像是没有灵魂的僵尸。他撑着艾米丽，一字一顿地说：“你们不该来这里，这里是被诅咒的地方。”艾米丽感到一阵彻骨的寒意，她试图后退，但双腿却像关了钱一样沉重。男人的身影开始变得模糊，随后消失在空气中。“我们快离开这里！”艾米丽喊道，拉着马克和乔安娜转身就跑。他们跑回走廊，四周的温度骤降，仿佛进入了一个冰冷的地狱。走廊两侧的病房门一扇接一扇地关上，发出震耳欲聋的声响。艾米丽他们拼命奔跑，耳边充斥着凄厉的哭喊声和地狱声。“这里发生了什么？”马克惊恐地问道，脸色苍白。“不知道，但我们不能停下来。”艾米丽回答，心脏几乎跳到嗓子眼。他们终于冲出医院大门，跌跌撞撞地跑到车旁。就在这时，乔安娜发现自己掉了一个重要的录音设备，必须回去拿。她不顾艾米丽的反对，坚持要回去找回录音设备。“快点，别耽误太久！”艾米丽无奈地说道，心中充满了不安。乔安娜迅速跑回医院，艾米丽和马克则在外面焦急地等待。几分钟后，乔安娜却没有回来。艾米丽决定进去看看发生了什么。她和马克再次进入医院，四周的空气依然寒冷。他们走到乔安娜最后出现的地方，发现地上有她的录音设备，但她本人却不见了。艾米丽感到一阵强烈的不安，她四处呼喊乔安诺的名字，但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突然，走廊的尽头再次出现那个穿着白色医生袍的男人，他的眼神空洞，脸上露出一丝诡异的微笑。“你们找不到他了，他已经属于这里了。”艾米丽和马克感到一阵彻骨的恐惧，他们意识到乔安娜可能永远无法离开这里。两人不敢再多做停留，飞奔回车上，迅速驶离了那座诅咒的医院。回到城市后，艾米丽将这段经历写成了一篇报告，但她始终无法解释那天晚上发生的一切。乔安娜的失踪成为了永远的谜团，而那座废弃的医院也继续在黑暗中隐藏着她的秘密，等待着下一个不幸的探险者的到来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，外国人讲鬼话，我们改天见，拜拜。